琪在音乐上的成就很高，很多歌曲都让人印象很深刻，但似乎穿搭总是被人吐槽。皮裤俨然已经成为邓紫棋的黑历史了，但自从邓紫棋瘦下来之后，她的时尚感简直就像开了挂一样，越来越好。邓紫棋身穿白色的 T 恤搭配黑色的紧身裤，脚踩一双黑色的恨天高皮靴，酷帅有型，满满都是朋克女王的气质。明明身材娇小，但邓紫棋的气场却有一种2.8米的既视感，真的好有型。邓紫棋身穿黑色的连体裤，又帅又美，气质出众。这件连体裤的剪裁帅气中带着一些性感，而性感中又有一些优雅，层次感很强。抹胸设计还能展现出邓紫棋精致的锁骨，修长的脖梗，高腰拉长了邓紫棋的大长腿。邓紫棋的这个嘻哈造型真的很酷，黑色的外套搭配黑色的破洞牛仔裤，露出白皙的膝盖，白色与黑色形成的反差感很有视觉冲击力。头上的脏辫配上蓝色的发带，个性十足，超有范的。邓紫棋现身机场，这姑娘真的瘦了好多。只见她身穿白色的 T 恤搭配蓝色的牛仔服，下身穿蓝色的牛仔短裤，脚踩小白鞋，露出一双纤细笔直的腿，真的好惊艳。邓紫棋这样穿真的好显高，看着根本不像个160厘米的人，被邓紫棋的小细腿惊艳的。换个眼妆像换张脸，竟美到不敢认。邓紫棋是真的瘦了，只看这双腿完全不会想到这是邓紫棋，这腿堪称零瑕疵。虽然不像很多高个子女星那么长，但却也美极了，匀称笔直白皙。不知道大家发现了吗？邓紫棋这次的眼妆有很大的变化，眼线加粗了，眼影也更深了，因此使得邓紫棋的眼睛更大了，一双眼特别有神，更有一种混血儿的感觉，简直美到不敢认。只不过换了个眼妆，邓紫棋却像换了张脸，所以这就要论眼妆的重要性了。在炎炎夏日，牛仔服配上牛仔短裤再合适不过了。